差不多这样，我先看看能不能加。那我要开了，开声音喽。OK。OK. Hello, how are you? I'm fine, thank you. And you? And you and I, but be dead. 啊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I'm so tired. Oh my goodness. But I drink coffee. Okay. What coffee do you drink? I don't know this is 花 coffee. 啊，你不知道吗？乔雅低滤拿铁咖啡。好吧，那我也不知道。OK. 安安，大家午安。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女奶可可，这里是神物月露比，大家好，我是魔镜的一起真神物月露比。刚才说话的是奶哥。我喂不下去了，不行啊！我开好房了，你开好房了，怎么不行？可以的吧？再多做一点效果，女奶可可。好。大家好，我是烟花蹦蹦蹦。刚才玩神界玩到中午，好好玩。嘿嘿，统治世界。对，都忘记了这个东西了。什么意思？鸡巴领带。我觉得我超帅的，刚刚这个操作。我真帅。哎呦，我的宝！哦，我在调整东西，我就直接喷进来了，想笑死。OK。我关注了你的一举一动，你马上加进来，我马上知道。好扯哦！天哪！你是因为在玩音效版，所以才一直看 DC 界面吧？乱讲。Hello， 木林台的各位，大家安安，我是木林的宝，神物月露比，请大家多多指教。你是神物月露比，我以为我才是神物月露比，你是谁？我才是神物月露比，那个是冒牌的。不是，我要去找蓝帽。你去啊？他说有人在家吗？我算了。看你要跟他讲什么啊？他们说我是他最继承的蓝猫意志的下属。蓝猫的意志是什么意志？说明一下。就是在氪金上到骂人上，然后再到……那你氪金是有他多吗？到时数上没有，就是那个献祭的那个方式。好。然后耐久的部分。所以你要开加班台了吗？有机会不一定，未来也许可能，下次一定。好，那就是还非洲的意志。谁？我还是蛮欧的。我抽邦邦超级神30单讲话哦。这只蓝猫有抽30单了。对啊，他之前好像抽岩窟王还是抽什么，抽到30单抽不到。那个一单是多少啊？FGO 吧。一单不是通常是3000吗？FGO 一单是多少？2000还3000？3000的话，通常其实都3000左右。9万。哇！可以组一个超好的电脑FGO 是2000哦。2000，那这样30单6万，还是可以组一个很好的电脑。可以买一个不错的 VR。真的我知道我的生日礼物要什么了，虽然还有5个多月。你想要什么？我知道我的生日礼物要跟蓝猫要什么了。信义区的地契吗？这个好像更好，那这个好了。不用信义区没关系啊，信义区太过分了，台北的就好了，新北的也可以。地堡其中一间就够了。这个太过分了啦！逃出影院。蓝猫会说我都负债150万，他们都结婚了，最后也会变成他的啊。对啊，在那边打金损失。都结婚了，最后还不是他的。他也有可能钱都被老婆管了。是有可能的但
其实我认识庆庆诶，对啊，庆庆那么好，没有，我跟庆庆以前是同学，哦，赞呢。其实我不知道，真的假的？哦好，隔壁班同学，然后以前就是高一刚进去，他是我室友。哇哇哦，哇！但是那个时候懒猫还没有，我不知道他那个时候开台没啦。但是后来我有看过懒猫几次，就1、2次而已，因为他转到我们学校。哇！对啊，我没有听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就是蓝猫跟庆庆以前的故事，他们有认识这么久？哦，他们认识很久了，非常非常久。哇哦！原来是这样。哦哇哦！哦哦哇哦，这个世界真小。真的哎。